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款新款升级版丝杆挖机，金属履带款。这个是刚出来的新款啊，来看一下，白色的涂装，特别的漂亮啊，这个涂装。然后再看一下后面，这个包装盒也挺不错的啊，看起来很上档次。后面是带的一些配件，我们看带的都有什么配件啊？一个抓球头，一个抓木头，然后一个遥控器，还有一个炮锤、充电器，小螺丝刀，还有备用螺丝。然后这边的话还有一块电池，因为电池我已经取出来放在那个挖机里边了。看一下这款挖机都哪些部分是金属的：挖斗、连杆，还有挖斗丝杆、小臂丝杆、大臂主齿轮箱，这都是金属部分。那么这款呢，连这个履带啊也升级成为金属了，履带还有这个主驱动轮，这都是金属的材质。其余部分像这个外壳、这个小臂、大臂，这是工程塑料的材质，但是非常的结实。这个涂装我很喜欢啊，红白搭配。我们来操控一下，全仿真的操控啊，而且呢每一个部位都是有显微器的，小臂啊、大臂这些地方装的也都有显微器，动作看起来也特别的仿真。支起来，来个行走。操控挺不错，而且这个是360度无限旋转啊，全长是60多公分，里面安装的是锂电池，一块电池的话可以玩1个小时啊。咱们来挖一下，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换成金属履带，看底盘，确实是底盘要扎实的多，挖着都不翘屁股啊。你看挖满铲都不翘屁股啊。对这款刚上市的挖机感兴趣的朋友啊，可以点击下方的小黄车就可以购买了。